就是把秩序打破。 果然电 TP， 我前两集打。战斗，让混沌吞噬你。那混沌在积攒，烟火是风。 对低等生物傻笑，宇宙可混沌，没有混沌，宇宙毫无意义。 啥也不说，啥也不说。你要嘎了，不至于，就是咳嗽比较厉害。 就是比较严重的感冒啊，要把我鼻子还堵，烦死了，难受的嘞，打不死。 绝非为了服从命令而生。这个世界十分无力。 不是个七级的蛮王，他都没六级，搁这么追我，看不懂。没六级搁这么砍我，我操！
坏了，补刀是意图。交闪了吗？都看不到他闪没闪。太气急了，和谐不放。天罡火石，又渴望混沌。坏。变革之风，黑暗。剑打我还挺痛的，可能是我太脆了。亚索大招的位置怎么控制？我也不知道，好像是有机制的，但是我没细致研究。问一下弹幕，问一下大伙儿吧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控制。真正的力量。你会不会 EQ 闪？我会呀，这不是很简单吗？我 EQ 跟闪现就完事了。我还会进阶连招呢，我看能不能展示一下啊。很简单的啦。
还有点脆呀、啊，扛不住那么多下。哎，暴击了！太脆了，吸不起来啊！对的嘞，对的嘞，真吸不起来，太脆了，小脆皮一个。不过我钱钱够了，给他送我个终结。无法吞噬火焰的东西会被火焰反噬。把这个车拿一下，一个车，哎，差一点血，我们这边全是终结，全被拿了，怎么刮不起来呢？我被他晕住了。就是，还不如不接大，多砍他两刀可能好一点。我大招都摁烂了，你。好像踢到他的那个大刀上面去了，就踢起来。我知道自己是什么。力量就是孤军奋战。一直的同义词。
此不同意。要出事的嘞，这样玩。啊！我被控了，没开出技能啊！刚好打他摔到 Q 上面去了。啥？坏！要被翻了，兄弟们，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我们是个菜刀队，阵容不好的，真要被翻了。我还买无尽吗？大伙应该要买吧？我操，打这个剑魔有点打不动了，哎。两个不假鞋啊，这要和天的、估计应该是要买的，他们也是个菜刀队的，都15吧，我把这个卖一下。哎，这盘子怎么又复活了？复活的好快啊，我都还没复活呢，这又复活了。哇！我在玩个大霸，这个 Q 能 Q 空的，哇，太离谱了呀！都 Q 空了，被他一刀扎死了。哇，这太离谱了，太离谱了，太离谱了，大伙儿，太离谱了，操作太离谱了。出15吧，出15吧，太完了呀！好，把握一下，真要输了。勾引他出来是勾引出来了，虽然跟我有扛塔什么的，但是拉快了。无法吞噬火焰的东西。啊，这下路我还得去带，一直带下路。我要把剑魔带完，我能推上去，再相信我一波。别惹他，别惹他，他14级了。我就把他们全部击垮。让我带了。别老到我这待着呀，你没用的。
不到什么作用的，你到我这儿。站着你不走。怒火摧毁一切障碍。大龙打了吧，这么多，我的建议是。哎，死一个就弹起来了呀，一刀就死。只要死一个人，掉一个人，他就会弹起来的。风箱怎么老是放不出来啊，我要把这个链子躲掉，这不就操作了。可惜躲不掉链子呀，菜别看了没了。你打完了呀，他们不打大龙吗？白给他大龙了，应该再打，居然没打。来个这个吧。我知道自己是什么。带上我找剑魔去，一分钟时间应该够。小手潘森还搁这发起问号来了，不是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没道理的呀。
对面大龙呢？你要我去打他们费劲，我打不了，我看能不能再带个塔。没办法，我拆的不快。这个时候如果是个破镜子就拆完了，我感觉还是得打人呢。我想顶着拆，拆不掉，早点打人就感觉可能好一点，有机会的。把 ADC 砍翻，这波就拿下。我们所看见的是光明想让我们看的。你要不就灵性点，就偷家嘛。血是谎言。